我是 Shane， 我们是世界美食侦探，厨房的主力部队。我们到世界各国旅行，寻找饮食的香味的奥秘。我们到了柏林、埃及。哦，对 ，ISO Sisig 是最棒的，比我以前所有餐过的好。真的吗？我迫不及待的想尝试一下呢。我朋友告诉我，有人在吃一口就晕倒、着枪。你听到吗？什么是 Sisig 啊？这里说 Sisig 最初被用来治疗宿醉和头晕。原本 Sisig 为沙拉包括青木瓜、青攀石榴、攀燕、胡椒、大蒜、和酸姜。还那么多东西啊！这道菜各有的酸味被认为可以是抑制头痛，因而往往以那些患头晕的人。这里也说当时美国人的空军人员驻扎在科拉科基地的安赫勒市邦板牙，那些负责准备食物的小卖部通常都将亲未使用猪头扔进垃圾桶。附近的邻居认为很浪费，表示愿意购买不需要的部分。那好东西啊！他们用热水滚猪头，割下的耳朵和下巴，添加到那个酸酸的味道，从而使现代Sisig的远情。知道了。这个Sisig这道菜有什么的好处呢？特别。大 B， 我不知道，但我们要找出答案。好吧。好。一盘炒热的Sisig散发出独特美味的香气，真让人流口水。但它背后的配方会使我们的胃更饿。第一步是采取猪头，并煮沸，直到它变焦嫩。最后在整锅里炒切碎的洋葱、各类辣椒和鸡肝，接下来撒盐、胡椒、醋或酸甘汁。根据传统，Sisig通常附上生鸡蛋，然后轻轻地在炒热盘的鱼热煮熟。你为什么那么喜欢Sisig啊？我也是不明白，你为什么特地要到这里吃Sisig呢？为什么？你们为什么不亲自尝试一下呢？这是什么？融化在我的嘴里呢？这就是原因吧。那我尝一下吧。而且口味融合起来超好的，我怎么活了那么多年没有吃过它啊？它对身体也很健康啊，太神奇了。